莆田正式崛起了，又一片新城。感受一下它这片新城，我的天哪，太霸气了！原来来这边都是荒芜的，现在来这边一栋栋高楼，跟那种省会大城啊、新兴的大城一样的。看往这边，这边还在建啊！你再过几年来看，再过两三年过来看这边的这个看着比较荒芜的场景，就变成对面这个样子了。原来来这边的话，四周都是荒芜的，现在来这边变化太大了。不得不说，莆田这些年的发展真的是太迅猛了。你看这边正在开山修建当中，这两座山估计再过五六年过来这边可能就完全被推平了，也不知道会建成什么东西啊。这里是它的这个会展中心，它整个这个新城叫高铁新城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它高铁就在这里啊，那就是这个莆田站，莆田站高铁站，说是一个二等站，但是感觉像个一等站啊，这个大小啊。它为什么是二等站呢？因为它这个目前线路不够啊，线路只有上海五线啊，但是它未来我感觉还可以扩大，扩大到这个十线，就升级成为这个一等站了。看看这边，这边还有一个大的这个游乐场啊，火站旁边就有一个大的游乐场，也是比较少见的。整个这个高铁新城是在莆田木兰溪的南边，应该是在它好像现在主要的主城区啊，中心城区在那个木兰溪的北岸，这是未来莆田要发展的一块地方啊。整个这个未来莆田新的经济增长极就在这边，现在这边我感觉还是比较繁忙的，来往的这个车辆也是挺多的，就是行人也稍微少一些，好多的都是这个来莆田第一站，对莆田的第一印象就是这附近啊，毕竟它高铁也就在这里嘛，所以它未来要把整个这片城区啊依托发展起来，而且这边离它那一个主要的旅游区那里是比较近的一块地方啊，算是一个中转的地方吧，从这里去市区和去它主要的旅游区那里，这里算是一个中间的地块啊，所以它这块城区发展好了之后啊，对于连接它的这个老城区那边和它的那个主要的旅游区那边，哇，会这个非常好的带动作用啊。它主要来大家来这边玩就是去莆田的湄洲岛啊，妈祖成圣地，从这边去那边坐公交大巴的话要一个多小时，从这边去市区的话大概是要半个小时啊。他现在这边好像在大力拆迁，大力城建，在这边看到的那一个，在这边这个来往的施工车也是特别多，有很多地方也是在新建道路当中啊。现在往这边走的话，看来这边都没有什么高楼，再过这个五六年来看，这边走到这边估计又都是那种高楼林立的，整个这片区可能都是高楼林立的，整个莆田发展的非常迅猛。他这边这么多高楼给谁住呢？估计有一些要还建啊，你看这边有写啊，湄洲岛国家旅游度假区啊，往这前面，看，港城崛起，经济腾飞啊，就在这里啊，这边到处都是标语啊，对面写的是这个，放大点看一看啊，这一个我看得更直观，加快建设高铁新城啊，看见没？就是这里啊，跨西连体，抱湾发展啊，厉不厉害？这边是秀宇国投啊，哎，这边还要写啊，创建国家食品安全城市，打造诚信健康食安莆田，这个全部都是标语啊，以港兴业啊，反正就是那种有点类似于上个世纪这种啊，全力发展的时候到处贴标语啊，大家一起加油奋起，这个努力前进啊，努力大干特干的那种意思啊。现在你觉得这边啊比较偏啊，不怎么样，但是等未来你过来看，这边就类似于上海的莆田新区了啊，就是整个这个莆田未来最厉害啊最牛的这个城区了，整个这一个莆田啊可能会因此腾飞啊，不少人就会这个大获益啊。你看这边也是吧，这边也都是工地，这边的你们在建什么道路什么之类的，未来的莆田可以说是不可限量啊，
就用这个上面的标语写的一样啊，崛起高铁新城，拥抱海湾，打造富美秀宇啊，富美啊，富美城区。